下雨了，老杨不给我搞事。下雨也不好搞事。这个是我们以前的大棚，大棚里面还有黄瓜，还有菜。他给老杨配这个花。老杨，下雨了，你还要休息一下。你不休息，怕搞事了。不搞得感冒嘞。今天下雨了，我刚刚去医院回来，然后他说不给我搞事，我来摘点菜吃，看看我家黄瓜，这是我家的黄瓜，看有没有啊？我可以吃了，这种可以吃了。好，还有呢，那3个，还有好多还没有长大。等它长大一点啊，这是旱菜，可以吃了，长那么大了，不吃。这个地方比较近，等一下你自己回来吃饭啊。搞好了，我再和你打电话。有丝瓜了。这个丝瓜以前在大棚里面种。老杨，哎，粉丝说你太老实了。老实才好啊，老实好不好？有好的有不好的，有好的有不好的。你怎么不问我喜不喜欢老师了？不喜欢的，咋不问我的？喜不喜欢老实的还是不老实的？我喜欢老实和不老实，太老实了不好。他怎么这样了？他有病了，丝瓜有病了。老杨在骂丝瓜嘞，他说丝瓜有病。我长得不一样的。那我不是有病了吗？那你骂他不是骂我吗？不敢骂你。哎呀，老杨说不敢骂我。好多四季豆啊！下面的很多，摘了这么多四季豆，四季豆好吃，真的。我要回家了啊！我要给你搞饭吃了。生活就是柴米油盐，平平淡淡，普普通通。生活就是柴米油盐，起起落落，风花雪月。生活就是人间烟火，细水长流，朝朝暮暮。时光飞逝，岁月匆忙，简简单单，幸福快乐。我现在饭菜已经搞好了，但是我跟老杨说他，要不我打包给他吃，要不他回来吃。他说今天地不远了，因为我们有3个地方嘛，种菜嘛，然后2个地方比较远一点，一个地方呢比较近一点。然后今天他搞了近一点的地方，然后他不要我去送饭了，等一下他自己回来吃饭。然后我和大家说一下哦，因为我每次做菜没有那个。因为我比较自由，和老杨在一起到了现在嘛，
没有公婆住在一起啊，然后我吃的菜比较自由清淡一点，因为我们在老挝那边长大嘛，然后吃那边的口味和中国的口味不一样，然后我每次做菜呢，口味不一样啊，做的简单一点，做鱼啊做啥菜都是一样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到这里了，老杨不多少时候回来洗碗，我呢吃饭要休息一会儿，因为我也是3天在住院嘛，然后今天是第3天了，也是好了一点了，但是吹那个风啊也是吹多了也不好，然后老杨不给我吃搞事，我只能说吃菜给他做饭等他回来吃的。然后视频呢到这里了，感谢所有的观看和支持，拜拜。